接着我们做的这个题目叫做成像性质。好，平面经的成像性质成立的叫做一个正立、相等、虚像。所以，然后呢，多背两件事情叫做物距会等于像距，左右会相反。所以呢，是平面镜是镜的是光的反射，所以珠是对的。平面镜的成像左右会相反，所以 B 也是对的。平面镜的成像是一个正立相等的虚像，所以 A 是对的 ，C 是错的。假如我们何者错，我们答案就选 C。这个是要会要记住平面镜的成像性质就解决掉了。那这个呢？这个呢？这基本上也是平面镜的成像性质啊，平面镜的成像性质。现在要找的是美女是吗？还是帅哥？没关系啊，反正就一男一女嘛。我们先找的叫做美女三号，李工长，你选的叫做 A， 你说。平面镜的成像是正立相等虚像，虚像就是光线延长线所形成的像，不是光线实际汇聚的像。他说实像是错的。李六，再问一个平面镜的成像性质，谁对谁错啊？现在该换大帅哥了。大帅哥五啊，大帅哥叫做三十，三十啊，这需要转头啊。哎，你不是要九十五的吗？没有，哪有没有？快点，你就九十五的，快。B 啊，请坐，你答案选的叫做 B。平面镜正立相等虚像，所以 A 是错的。平面镜镜子是利用光的反射，所以 C 是错的。平面镜成像物距等于像距，所以珠是错的。所以只有大小相同，然后呢，同时但是左右会相反，所以只有 B 是对的。就是考各位平面镜的成像性质，正立相等虚像，多记两件事情，物距会等于像距，左右会相反。然后等一下会有人专门考左右相反，有人专门考物距会等于像距。接下来这题基本上就是考左右相反，就是我在那这个有一个摆法的问题，怎么摆怎么放的问题。好，我有一个纸上面由左到右写上理化，然后再把它立在我们的镜子前面。那你镜子里面看到什么？那基本上要正立相等虚像，但左右要相反。然后你纸上面的左边是写的是理化，所以对着纸、对着镜子、对着镜子，你看过去的右边就是理嘛，左边就是化。但是要记得左右会反过来，反过来，所以就长这副德性。就长这副德性，所以呢，答案就选猪。这基本上在考左右相反，这在考左右相反，好。所以北一女中，袖上衣服上面绣着北一女中，然后也是从左到右，站在镜子前面，镜子里看到什么？镜子跟刚才的理化基本上是差不多的嘛。美女十二号，李工呢 ？B， 可是你的北会放到了看过去的右边，中在左边，然后要左要翻过来，所以就把它翻过来，就把它翻过来就对了，就把它翻过来就对了，所以就是北女中。然后这个是另外一个摆法。这里是以前考过的题目，以前不是写理化，以前是写的是自然啊。以前考试写的是自然，我把它改成理化而已了，但意思是一样，意思是一样。看到是哪一个？多几个呢？多几个呢？够多几个呢？帅哥男有帅哥男吗？有，二十一。好，二十一号帅哥男，你跟我上。你有讲话吗？你又给我沉默，你已经被我搞过几次了，你今天
你第三次被我叫过，你还是沉默，你不会哦，完蛋了，你不是有95的吗？翻上去，翻上去就对了，把它翻上去就对了，理化把它翻上去就对了，所以答案就选了就这个。这以前考过了，以前写的自然，现在我给它改成写成理化，这样子是一样的意思，可以吗？可以。